王妃，她不是病故出力了吗？她拖着自己的墓碑，是恶鬼索命！大师啊！江鹤宇，你是人是鬼？你说呢？我的相公和婆母嫌我3年无出，为了让我的庶妹江婉如带着孽种为霸占我的嫁妆，竟趁我病弱将我活埋。镇北王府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！这是什么东西？系统绑定中。宿主，请选择逃生方式。选第2个。选择完成。我是地质学博士，你听我的，现在用尖锐物品找最湿的地方，呈45度角斜向挖土。死马当活马医吧，我一定要活着回去找他们算账。虽然不知道这系统和弹幕到底是什么，但确实有用。恭喜宿主极限逃生成功，是否接受终极任务？若接受，可获新手奖励，可看穿物品价值并附加提示。虽然这任务大逆不道，但是我要让镇北王府，让那些高高在上想弄死我的人，以后都敬我3分。我接受。沈正，你纵容那老太婆辱我，伙同庶妹毒杀我，现在还要装深情，好恶心！这对狗男女正挥霍着我的嫁妆办他们的大婚喜宴。沈正、江婉如，你们成亲怎么能少得了我送新婚贺礼呢？你这个毒妇，既然没死，为何要在王爷大喜之日装神弄鬼，诅咒王府？姐姐，你为何要与人私奔？如今在外面混不下去了，又回来大闹我的婚礼，你安的什么心啊？婉如果然聪明，这样就能保住镇北王府的名声。他居然没死！太后命令我求娶她，就是为了在江氏嫁妆找那样东西。如今东西还没找到，若让她把嫁妆带走，太后一旦怪罪下来，整个镇北王府都要陪葬。江鹤宇，本王念在夫妻一场，对外宣称你病故，给你留全体面，你竟敢还回来！家门不幸啊！这等水性杨花的毒妇，就该进猪笼！原来是跟人私奔呐，真是不要脸！镇北王够仁义了，他居然还来闹事！请宿主选择 A 自证清白 ，B 物理超度。跟畜生解释什么？王爷救毒妇！我这身子硬拼吃亏，不过你右膝的毒箭旧伤就是死穴。镇北王府贪图我的嫁妆，趁我重病想把我活埋在乱葬岗，现在还来倒打一耙。姐姐，明明是你卷了王府的钱财跑了，现在怎么血口喷人呢？我血口喷人？诸位看清楚了，他身上这件喜服乃是珍贵赎锦，全京城只有我母亲留给我的嫁妆里才有1匹。江婉如，到底谁在含血喷人？天哪，真的是千金赎锦，拿着正妻的嫁妆迎娶庶妹！休要胡搅蛮缠，那赎锦是你自愿赠予婉如的，至于你的嫁妆，早就挥霍一空了。本王根本没拿你1分1毫。对，个败家娘们儿，嫁妆早就花光了。哼，不见棺材不掉泪是吧？系统，开启财富之眼。既然王爷说没拿，那我们就去书房看看。书案下方第3块青砖，敢不敢让人挖开？糟了，这女人怎么会知道？书房重地，岂容你放肆！来人，把这疯女人给我拿下！糟了，我这副身体肯定打不过他们。镇北王府
真是好一出大戏。摄政王怎么来了？这你不知道了吧？摄政王出征前曾在朝堂上力保过镇北王，两个人关系密切。确实，我曾因为此事向上门感谢摄政王，后来因为他出征2年都不曾回京而不了了之。摄政王此行来者不善。听闻镇北王今日有喜事，本王特来讨杯酒喝。这毒妇在此胡言乱语，惊扰了殿下。还好是摄政王，他应该会向着我。胡言乱语，本王听着条理挺清晰的。什么？紫檀书案下方第3块青砖。虽然不知道摄政王为什么帮我，但是好机会。是。既然王妃说的如此笃定，不如就让人去挖开看看，也好还镇北王一个清白。殿下，不可！那是微臣的机密重地，岂能……动作快点，别耽误了镇北王的吉时。不要！禀殿下，果然在第3块青砖下发现了暗格，此物正藏于其中。京城旺铺时间2天千亩，黄金万两。这上面白纸黑字盖的都是我母亲的私印，写的是我江鹤宇的名字。难道这些地契长了腿，自己跑到你书房里躲起来了？这是……天哪！竟然真的是赤瘸侠！堂堂镇北王府，竟然干出这种丧天天良的龌龊事！活埋正妻，还要霸占原配的嫁妆拿来办喜事，简直禽兽不如！妖孽呀！母亲，神征，既然我的嫁妆都在这儿，今日我便要全数带走。你做梦！江鹤宇，你生是我沈家的人，死是我沈家的鬼，你休想带走1分1毫！你镇北王府简直让人恶心透顶！今日不是你休我，是我江鹤宇要与你和离。和离？自古只有夫休妻，哪有正事当中提和离的？借笔墨一用。签字画押，从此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。我不签，你休想脱离王府！不能让江鹤云拿走嫁妆。太后让我找的东西，我还没在嫁妆里找到。镇北王似乎还没搞清楚状况，你只有2条路：签了他，或者签了我，否则……慕容恒心狠手辣，性情恐怕更加乖戾。我先退一步，后面再想办法。我签。沈征，江婉如，这可不是结束，我的复仇才刚刚开始。库房里那些真金白银、古董字画，孤身一人。是啊，镇北王府如狼似虎的，你还能自己扛出去不成？有钱能使鬼推磨，我这么有钱，嫁妆还能搬不走？今日凡是帮我江鹤瑜搬运嫁妆出府者，搬一口箱子，赏银100两；搬一件古董，赏银50两，绝不食言。这位统领，不知摄政王府的铁甲卫接不接私活？你放肆！铁甲卫岂容你折辱！江姑娘出手阔绰，本王的兵刚好缺些酒劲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谢手？多谢江姑娘，兄弟们干活了！殿下，这是我镇北王府的家家事，本王刚刚看着你在和离书上按的手印，你想在本王面前耍赖？这傻神怎么这么护着我？难道他图我刚抢回来的嫁妆？主播别怕，当年你从冰湖里救起的那个小可怜来报恩而已。救起的那个小可怜。你等一下，我去给你拿件披风。别怕，暖一暖就不冷啦。
当年那个在冰湖里快要冻死的瘦弱皇子，竟然就是他。那他当初帮沈征也是因为我。多谢摄政王。江姑娘放心，公道自在人心。这怎么连拜堂的紫檀供桌都搬走了？王爷，这是你送我的定情信物，他们怎么敢抢我的东西？那也是我当年带来的陪嫁。既然和离，自然一根木头都不留给他镇北王府。镇北王，那本王就祝新婚大喜。王爷，你没事吧？欺人太甚，此仇不报，誓不为人。你可有落脚之处？我在京郊有一处别院。多谢王爷今日仗义食言，落脚之处我自有打算，就不劳烦王爷了。大幕不乏高人，我又有了本钱，何愁发不了财？等我财倾天下，看谁还能随便活埋我！以后若遇到麻烦，拿着这块令牌来摄政王府找我。王爷，这太贵重了。拿着，你孤身一人，有这块令牌在，京城之中无人敢动。可是这不合规矩，我与王爷非亲非故。就当是本王还你12年前御花园冰湖的利息。本王送出去的东西，从不收回，拿好。王爷的恩情，客于记下。沈征宁愿丢脸也要拦下我的嫁妆，绝对有猫腻。沈征竟然只当了一幅画，没动其他的。江河宇搬走嫁妆等于搬走镇北王府大半身家，我现在什么都得添置，手头还紧。王爷，这里有1万两银票，您先拿去应急。婉如，江河宇那个毒妇落井下石，唯有你对本王不离不弃。只是你从哪里弄来这么多银子？前些日子我悄悄从江鹤鱼的嫁妆里拿了一幅破画，拿去当铺死当了。我翻遍了江河鱼的嫁妆，都没有找到太后所说的东西，没想到被这蠢女人弄没了一件。我把画拿去当了，怎么了，王爷？太后破格提拔本王，就是为了借本王的手，想从江家那堆破烂里找出一件足以倾覆朝野的无价之宝。国库空虚，慕容恒的30万铁甲卫日益壮大，哀家若要彻底掌控大圣，必须拿到前朝那笔富可敌国的宝藏。太后息怒，江鹤鱼的嫁妆中很有可能有前朝宝藏图的下落，所以哀家才提拔你，赐婚让你求娶江鹤鱼。哀家不管你用什么手段，也必须给哀家确定他的嫁妆中到底有没有宝藏图。臣定会尽心尽力寻找，祝太后确认藏宝图的下落。本王翻遍了他的嫁妆都没找到，结果你竟然死当了一幅画，让本王漏找了一件。太后若是知道，我都要被千刀万剐。江姑娘查到了，镇北王妃年前在城东聚宝当铺死当了一幅画，1万两，死当只能买回来。多谢，谢姑娘，下次有事您再找我包打听。哎呦，这不是江大小姐吗？快请坐，上好茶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江婉如死当的那幅西山行旅图是我母亲遗物，开个价。大小姐，死当的物件按规矩已是本店私产，不过既是您母亲遗物，小人愿成人之美，5万两，您带走。1万两的死当，你要5万两，小心崩了牙。您如今握着10里红妆，5万两尽孝心多值。您若嫌贵，小人也无可奈何。敲诈到我头上，那就别怪我掀你的底。检测到劣质绣莲玉染色雕物
强酸浸泡注胶，遇热散发刺鼻酸味并褪色。京城最大的当铺，镇店之宝竟然是个10两都不值的假货。我怎么知道你们卖的是不是真货？毕竟你们这镇店之宝就是个假货。这是东家花重金寻来的，敢污蔑当铺声誉，信不信我报官抓你？真翡翠不怕火炼，借个火盆。住手！毁了宝物，你赔得起吗？好透的酸味，颜色化了，是假货。这店之宝都是假的，咱们当的传家宝肯定也被调包了。完了，这完了！造假诈骗数万两。你说我若调铁甲卫来查抄当铺，你东家是保你还是杀你泄愤啊？是摄政王。哇，还要5万两吗？另外，为了安抚我受惊的心情，隔壁清音茶楼的地契也一并拿来吧。这茶楼位置不错，收拾收拾，作为我开启首富之路的第一站好了。我给，求大小姐高抬贵手。多谢钱掌柜慷慨解囊。沈正宁愿不要脸也要扣下我的嫁妆，还只当了一幅画，这画绝对有猫腻。检测到加密夹层，触发自毁将释放水银酸液，居然有防盗机关！我操，古代版防盗密码锁！主播小心啊！用温水软化画轴右侧的3寸处，那是榫卯结构的活扣，千万别硬拆。感谢大佬，你们就是我的外挂。这是皇家之物，前朝宝藏图，难怪沈正宁愿不要脸也要把这幅画扣下。原来我娘留给我的嫁妆里，竟藏着这等惊天秘密。我操，惊天大瓜！发财了！我娘当年离奇病逝，紧接着太后便破格提拔沈正，恐怕他们布下这天罗地网，为的就是图谋这份宝藏。我与太后恐怕是不死不休。慕容恒手握30万铁甲卫，与太后面和心不和。若我能与他结盟，用钱砸出一支虎狼之师，扳倒太后，绝非痴人说梦。我必须先有自己的情报网和更多的资金。财权也是权，第一步就从这茶楼开始。逻辑满分，主播听我的，搞古代版新式饮品啊！新式饮品，红茶需用沸水猛烈撞击，才能激发茶香。牛乳要用冰块镇着。掌柜的，这牛乳腥味重得很，咱们这么搅和能好喝吗？加了去腥的茉莉花汁和特制糖浆，你尝尝就知道了。尝尝。天哪，掌柜的，这简直是仙路啊！光有好茶还不够，还得有噱头。我让你找的京城嘴皮子最溜的说书仙人找来了吗？找来了，就在前厅候着呢。把我写的那份黑心当铺画本给他，告诉他开业前3天，只要买咱们一杯茶，就能免费听书。王爷饶命！江河鱼毁了镇店之宝，引来暴乱，小人为了保住当铺，只能把画给他。太后要找的东西极可能就藏在画轴夹层，若被他发现，整个镇北王府都要跟着陪葬。小人虽丢了画，但探知了他的去向。他抢走了清音茶楼的地契，肯定是打算做生意。只要茶楼一开张，咱们就能抓人。一个弃妇也想在京城翻起风浪？去给京兆尹递个话，茶楼一开场就随便找个油头茶封，把人直接下狱。属下遵命。我要不是疑心摄政王和他的关系，不敢轻举妄动，又何必这么曲折？上回说到，那黑心当铺拿酸洗假玉冒充帝王绿。新式茶饮雪顶幽兰2杯，客官慢用。借当铺丑闻当噱头，加上弹幕的奶茶配方，这第一炮算是打响了。掌柜的，街头的兄弟来报，镇北王府的暗卫去了京兆尹衙门，怕是冲咱们来的。这一战无可避免。沈征这条疯狗，果然按耐不住了。茶里有毒！这黑心茶楼下毒害人！演技零分。接到举报，清音茶楼投毒害命，封店拿下江鹤宇。老板，你先走。无碍，我略懂医术，
让我看看他是真死假死。你想毁尸灭迹？办案讲证据，一针下去他不醒，我任凭处置；若醒了，就是明哲。一动不动，没气儿了，真被毒死了，他还敢扎针！多谢指点。毒解的真快，还能跳这么高，这是妖术！你倒是伶牙俐齿。镇北王这么闲，来我这看猴戏。把西山行路图交出来，本王放你一马，不然你未来不会有安宁日子过。从今日起，全城茶商谁敢卖一片茶叶给江鹤宇，就是与本王作对。镇北王发话，谁还敢卖？断了货源，看你没茶怎么开店。东家，茶商被镇北王吓退，咱们一两茶叶都收不到了，只能关门了。慌什么？谁规定茶楼只能卖茶？果茶、冰块、盲盒，这就是所谓降维打击吗？去城外果园，把卖不出的酸果、野莓低价包圆，再去提兵。我要给沈征一个大大的惊喜。买酸果子干嘛？狗都不吃啊！照做，再找木匠连夜赶制一批带封口的竹筒，刻上不同花纹。东家，这能有用吗？酸酸甜甜还有冰，比苦茶好喝多了。快看，北地有颗银豆子，我中奖了！再来10倍，我也要抽！东家神了，果饮成本极低，大家为了抽奖都疯了。这叫博采之趣。寻常果饮实闻嫌贵，但若有机会抽中银豆子，他们借钱也要来买。王爷，对面把咱们的客人都吸光了，咱们今天一壶茶都没卖出去。江鹤宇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今晚3更，派暗士去清音阁捣乱，趁乱找话。若实在找不到，就让那破茶楼全部烧成灰。可摄政王那边，我就不信慕容恒一直在江鹤宇身边。茶楼打烊了，摄政王若是来抽盲盒，明日请早。盲盒解不了一世之困。沈征的底牌是江南茶道，你这点碎银撼动不了他。王爷深夜造访，是来送底牌的。内务府皇商文书，皇家兵教岭南果园独家调配权，有了这些，沈征的封锁就是笑话。好大一块馅饼，王爷想要什么？自然是图你名正言顺受本王庇护，你能给什么，本王就要什么。王爷，咱们明人不说暗话，太后卡着您的军饷，对吧？妄议国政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话是这么说，但是看你一点也不生气啊。我可以帮王爷赚足军饷，养活铁甲卫。哼，好大一块馅饼，江老板想要什么？这人还把我的话又还给我了。太后断您粮草，沈征断我活路，不如结盟。江老板拿本王当刀使，打算怎么付利息？王爷的利息，我用整个大圣的财权来还，够不够？成交。本王的后背，以后就交给江老板了。这就成功了。主子，镇北王手下的死士包围了茶楼，正在纵火。主子，属下掩护您和江姑娘出去。江老板，看来你的茶楼保不住了。1万两银子，本王替你料理。王爷的要价太黑了，你早有防备。我按弹幕教的，提前刷的十面涂料和阻燃网该派上用场了。检测到致命危机，请宿主选择 A 八光纵火泛化城墙，B 生擒送官，合法敲诈。烧我的店，我要让你拿最赚钱的产业来赔。我不仅1分钱不花，还要让沈征倒赔我3间金铺。好，江老板成竹在胸，本王拭目以待。入口酸甜，冰镇的恰到好处，不错。王爷觉得不错，
以后可以常来光顾。害羞，真的假的？这走向不对啊！我们在外面抵制烟熏火燎放火，你们在里面喝冰镇果茶。老大，他们在侮辱我们的职业素养。我都知道沈征是什么人了，还不防一手？我的眼睛！应该是石灰和明吧？你这机关倒是比军中的连弩还有趣。王爷过奖，走吧，今晚咱们去顺天府，给镇北王送份大礼。王爷，昨夜清音阁那边浓烟四起。哼，清音阁现在应该已经烧成一把灰了。王爷，不好了，王爷！慌什么？可是死士回来复命了。咱们派去的死士被连夜送去顺天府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顺天府的官差现在已经堵在了咱们王府大门口，说要传您去堂上问话。江鹤宇，你自己茶楼走毁，凭什么诬陷是本王派人纵火？这刺客已经招供，说是受你指使。正经，死鸭子嘴硬。大人，诸位乡亲看清楚了，这刺青乃是镇北王府死士独有的标记。这刺青谁都可以仿造。府尹大人，凭一个刺文定本王的罪，那若是加上本王的证词呢？摄政王，您怎么会在这儿？昨夜本王散步路过，亲眼目睹你的人泼油纵火，怎么，镇北王是觉得本王也在诬陷？臣不敢。沈征，按大圣律例，可够你好好喝一壶。你想怎么样？敲诈时机成熟。清音阁被你烧毁了大门，这笔费用呢？我赔你银子。我不要银子，我要你名下京城最赚钱的3间金铺地契，签字画押，这事就算私了。你这是抢劫！那你就等着消解享福吧。若是平常还能请太后娘娘出手相助，可这段时间我寸功未立，还丢了线索。我欠。渣男的血汗钱真香！今日多谢摄政王殿下仗义直言。之前摄政王明明帮我说话，现在被江河学这贱人攀上，昏了头。王爷，李公公带了口谕，说顺天府的事惊动了太后，太后命您即刻进宫觐见。这么快，备车进宫。好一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废物！哀家让你镇北王去娶一个商户女，就是为了好好查他手里到底有没有哀家要的东西。你倒好，影子都没猫着，还把慕容恒招惹。太后息怒，那江鹤宇防备心极重，臣好不容易找由头把他赶去城外庄子上，立刻开始查。什么都没查出来，还漏了一幅画。那画又落回江鹤宇手里了。微臣试探过，他似乎未发现画中玄机。哀家要的是万无一失。若那画中隐藏的宝藏真在他手里，又有慕容恒撑腰，哀家岂能安稳？微臣正想。不用了，传懿旨，明日召江鹤宇入宫觐见。哀家倒要看看，亲自探讨这女人的虚实。主子，太后召江姑娘入宫觐见，只怕是为了镇北王没找到的那幅画。殷家，你亲自带殷乙潜入慈宁宫。属下遵命。若太后发难江姑娘，若太后发难，便让慈宁宫走水，趁乱把人给本王毫发无损的带出来。属下明白。当初我以为你在镇北王府会幸福一生，才撤走了暗中护你的影卫，却不像沈征那一家畜生。当初在乱葬岗，我以为你死了，恨不得杀光镇北王府上下。后来得知你活着杀回了喜堂，我才压下杀意，陪你演完那出合理的戏。备马，更衣。王爷，您这是要……本王有一份800里加急的军情，必须立刻进宫，请太后定夺。这一次，谁也别想再动他分毫。沈征那个废物，肯定是把西山行旅图的事捅上去了。前方高能，马上要直面 BOSS 太后。主播苟住。太后想要的是画里的东西，那我就利用系统给她造一个更有价值的东西。臣女江鹤瑜参见太后娘娘。太后千岁千岁，
千千岁。听说你手里攥着一幅西山行旅图，果然是为了那张藏宝图。民女只是不想王母遗物流落在外，又想起那画被江婉如碰过，嫌晦气，烧了。烧了！烧了！江姑娘，画中可藏着哀家遗失的佛经，交出来，哀家保你荣华一世。若交不出，前朝的藏宝图也能说成佛经，真逗。主播看老太监腰上的玉佩，极品和田玉，太监怎么买的？有了！民女没发现佛经，只发现了画轴夹层里的先帝的隐秘财富图。什么财富图？是佛经？明明应该是前朝藏宝图，难道图真不在他手里？太后何必用佛经试探？先帝临终前察觉宫中有人手眼通天，这笔暗财若留在宫中难以保全，才将财富图接托于他。将是当年确替先帝敛财，哀家也的确是的，空口无凭，证据就在太后娘娘眼前。财富图记载，城郊废弃皇庄，实为先帝私库。李公公，那庄子地宫里的金银，好搬吗？太后明鉴，老奴冤枉，这贱婢血口喷人，皇庄连年亏空，哪有地宫？冤枉！你腰间这极品和田双鱼佩，图上写的明白，这便是其一。你不仅私吞玉佩，还在京郊私宅地窖藏了30万两白银。太后派清军一查便知。太后饶命！奴才在荒庄无意发现地窖，已是鬼迷心窍。若没看过财富图，他绝不可能知道皇庄秘密。原来画里藏的是先帝的底牌。既然图在你脑子里，哀家就备笔墨。若画错一笔或找不出，民女能画，但画出来之后呢？什么意思？先帝留下的还有商道，没有商贾手段盘活，太后娘娘强行接收只会得到死账。说得不错，何况商贾之道弯绕，他若存心埋雷，尹太后，摄政王携800里加急军情，候在殿外。慕容恒此时来，没准是要军饷，哀家若拿不出钱，他便有借口拥兵自重。哀家急需这笔暗财。哀家不过吓唬吓唬你，好一个胆大心细的江家大小姐。民女惶恐。既然你能盘获先帝产业，哀家便给你个机会。民女愿为太后娘娘分忧，但商道艰难，民女斗胆求一道，皇家特许经营权。哀家正愁私库空虚，既然如此，就给他个名分，赚来的钱正好用来卡慕容恒的脖子。哀家赐你这个权利，但记住，哀家能给，也能随时要你的命。多谢，这大腿抱得直。没事就好。王爷大权在握，区区几方宵小之辈，也值得你亲自带着暗卫来这大殿。若非先主引狼入室让他掌权，我早就执掌大局了。边关将士已半年未发军饷，若无粮草，留后随时演变成兵变。摄政王放心，区区军饷，哀家很快替你凑齐。等江家丫头把先帝暗库盘活，还愁不能继续拿捏你？太后今日到大府，臣来时碰见江家丫头，此女颇有上才。太后莫因一时喜怒断了财路。王爷消息灵通，哀家已赐他金牌，替哀家打理产业。那臣祝太后财源广进，告退。江鹤宇这把刀太利，不能不防。太后圣明，沈征虽是个蠢货，但在京城商道还有些根基。下个月便是哀家的寿宴，告诉沈征，寿宴的顶级贡品必须由江鹤宇这个新晋皇商来出。太后是想让他们2个打擂台，哀家就是要叫这丫头知道，离了哀家，她寸步难行。太后到底还是用得上本王。内务府透了风，太后要冰蚕生丝万佛衣，100年老参延寿丹，这是借王爷的手敲打姐姐呢。本王要好好表现，把江鹤宇逼上绝路，不怕他不吐出太后想要的东西。管家，即刻买断京城所有的极品生丝和100年老参，一根参须都不许留给江鹤宇。咱们账上现银不够扫空全城的货，商铺被江鹤宇挤兑破产，太后停了您的俸禄，府里早就入不敷出了。不够就去借，把王府京郊封地的地契拿出来，去城东西域商人的钱庄抵押借现银。王爷，那可是祖宗传下来的封地啊，万一砸在手里……只要江鹤宇被太后处置，
江氏商铺全是本王的，到时候连本带利赎回封地，易如反掌。让你去就去，只要能弄死江鹤鱼，这点代价算什么？东家，出事了！看样子是太后给镇北王府偷题了。不错，货都在本王手里。3天后交不出寿礼，本王看你怎么死！镇北王府早被我挤兑的快破产了，他哪来的钱买断全城现货？系统开启财富之眼。这渣男疯了吧？连祖宗基业都抵押给外邦人的钱庄。沈征，你上赶着送死，我就陪你玩玩。你别欺人太甚，我出双倍价钱买你1半的货。10倍也不卖！江鹤鱼，你就等着太后降罪吧。东家，这下咱们是不是完了？慌什么？好戏才刚刚开始。装的挺像，本王差点以为你真被逼上绝路。只要受理够经验，危机自然解除，顺便还能名正言顺的收了镇北王的封地。太后盯得紧，3天后你拿什么交差？需不需要我帮你？感谢大佬，王爷的好意心领了。不过我已经有主意了，我要送一份浴火不化的奇珍冰丝金缕无量寿佛。寻常生丝沾火即燃，除非你用的是西域的火炫砂和地下黑市的含铁金线做底料。王爷果然见多识广，但这2种材料市面上根本没有。所以你把主意打到了鬼市里，那里专卖见不得光的奇宝，但杀人越货更是常态。你想去捡漏？我出眼力，王爷出武力，咱们去干票大的，如何？今夜子时出发。这鬼市果然名不虚传，连前朝的陪葬品都敢摆。没几件真东西，摊上自己拿，还不还价？捡到宝了，比极品生丝和百年老参强100倍。这铜镜、破线和枯树枝全要了，多少钱10两。成交。是太后的血滴子。太后的暗卫，我面子这么大，能请动他们来盯我的梢？太后患头疾多年，应该是派血滴使来鬼市寻药。想抢我的宝物，没门！连2个人鬼鬼祟祟就在这消失了，给我仔细搜，连个耗子洞都别放过。沈征囤了全京城的生丝，你猜他下一步干什么？生丝只是原料，他必须找最好的染坊和绣娘。如果这些生丝做不成衣服呢？好一招釜底抽薪！我要买断京城所有高级染坊绣娘的契约，不过我需要个靠山。铁甲卫闲着也是闲着，随你调用。合作愉快，染坊和绣娘那赚来的钱，我6你4。这里太冷，你做什么？这叫暖宝宝，能凭空生热。王爷，应聘会暴露您的身份。我来之前看过地形，冰窖后方连着鬼市的地下暗河。你想走水路，水太冷你受不住，所以我才贴了这个。我出路线，您出轻功，咱们带上宝物，神不知鬼不觉的撤，如何？江老板真是要钱不要命。好，听你的。诸位，今日请大家来，是送一场大富贵。江老板，您这是签3个月独家契约，这箱金子大家平分做定金，工钱按市价3倍，包吃住，每月再带薪休木2。条件是好，可镇北王府放了话，有大批生丝要赶制。沈征囤了全城生丝，一家独大，还会按市价给你们结工钱。至于安全，铁甲卫在这儿给大家当保镖。有摄政王撑腰，还怕什么镇北王？不过签了独家，这3个月内绝不能接沈征1根丝的活，否则违约金10倍奉还。你们可愿意？我去！有了这些，本王不仅能哄得太后满意，还能赶制出100件华服，大赚一笔，还清钱庄的欠款。王爷，全京城的染坊和绣庄，没一家肯接咱们的生丝。说什么？本王出双倍工钱！江鹤宇昨夜用重金开道，把全京城的染坊和绣娘全签了死契，违约要赔10倍。岂不是无绣娘可用？地下钱庄的利息每天都在滚，生丝若是烂在仓库里，江鹤宇，你是毒妇！不，我还没输。太后的进贡之期马上就到了。王爷的意思是，他江鹤宇就算买断了全城的绣娘又如何？他根本拿不出像样的贡品。等江鹤宇得罪太后，绣娘自然不成问题。镇北王进献，
万佛衣，延寿丹。愿太后凤体康泰，万寿无疆。镇北王有心了。王爷别急，您的寿礼已是天下难寻。江姑娘，哀家很期待你的贡品。民女所献，乃天下无双的冰丝金缕无量寿符。此佛像通体生辉，灵气逼人，哀家只觉心旷神怡。快呈上来！冰丝，绝不可能，他定是用廉价白丝浸泡了银粉和幻药，想在太后面前蒙混过关。太后且慢！冰蚕丝乃西域传说中的神物，江鹤于一介商女，怎会拥有此等绝世奇珍？镇北王的意思是，微臣恐他是用廉价劣丝浸泡了银粉与江湖迷药施的障眼法。若将此等来历不明的邪物供奉于慈宁宫，只怕不仅无福，反而冲撞了凤体。镇北王连自己后宅的账都算不清，要做起剑谋，好家伙！摄政王处处护着他，微臣不敢多言。但事关太后安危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不。王爷待如何？真假一试便知。若是假货，欲火全集，且有毒烟；若是珍宝，浴火重生。恳请赐火盆一焰。端火盆。火烧不化，反而更亮了，根本没有毒烟。这香味，我多年的风湿痛竟轻了许多。哀家的陈年头疼竟然全消了。此乃百年难遇的冰蚕丝编织，水火不侵，内裹起死回生的极品紫雪地精。镇北王口中的邪物，正是此等奇珍。就算此物是真，他拥有此等重宝却不上报，必定是镇北王与其在这里攀咬别人，不如先顾好自己。如今染坊罢工，讨债的打手恐怕已经围了王府后街。堂堂亲王竟沦为京城笑柄，这才是真正败坏了皇家清誉。混账东西！你竟敢去碰印子钱这种下作东西！太后明鉴，微臣是被人算计了。无能之辈！镇北王罚俸3年，收回商道协理之权，滚回王府闭门思过。太后，这佛像真实，您的头风症竟没再犯。东西是好，但哀家还是觉得不对。您还怀疑前朝藏宝图在他手里？让地下钱庄催紧点，等沈征这头疯狗被逼上绝路咬江鹤鱼时，看他亮不亮底牌。钱掌柜，这里是镇北王府，你们带人堵着大门，当心王爷下令把你们抓进大牢。管家息怒，咱们只是在这儿乘凉罢了。不过嘛，王爷借的印子钱9出13归，今日可是最后期限了。王爷如今被太后禁足，一时周转不开。若是王爷知道我连几日都拖延不得，非剥了我的皮，你们再宽限几日。宽限？王爷刚被太后治责碰了印子钱，若是这按着王爷手印的借条，明日一早贴满京城的大街小巷。放着十里红妆的正妻不要，非娶个扫把星，王府都要被你败光了！老不死的东西，出事就往我身上推，都是婉如的错。若不是姐姐怨恨，也不会截断咱们的加工链。婉如这就去求姐姐放王爷生路。求那毒妇干什么？外地染坊联系的如何？只要把生丝运出京城加工，本王照样翻盘。王爷，外地染坊愿借，可是什么？这几日连绵阴雨，库房漏水，那批生丝出事了。沈征现在焦头烂额，这不过是刚开始吧。近日阴雨连绵，若生丝不及时烘干，堆在潮湿库房，会变成什么？一堆发臭的废品。沈征没得赚，咱们可有的赚。是什么味道？这可是本王的翻盘筹码！你能等死？管家！老奴才，立刻让下人打水，
连夜把这些霉斑洗掉。明日一早，带人去联系城西的散商和布坊。王爷，都臭成这样了，谁会买啊？王爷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又怎么了？是江老板，他在咱们王府对面的朱雀大街上新开了一家江氏成衣行，现在全京城都去抢购成衣了，咱们的生丝就算洗干净白送，也根本没人要了。江氏成衣行今日大促，极品成衣99文，买成衣送盲盒果茶，限时1个时辰。99文，买！还送果茶，冲啊！别急，给我留一件。双11限时秒杀，主播也是学会了。江鹤宇这是要把我往死里逼！儿啊，明日就是钱庄的最后期限，怎么办啊？王爷，咱们还有活路。当年姐姐她娘下葬，随便1、2件就够还债了。挖坟？去挖江鹤宇他娘的坟！那毒妇把咱们害得倾家荡产，挖他娘的坟天经地义。只要今晚神不知鬼不觉，您还是镇北王。好，管家去黑市雇几个手脚麻利的亡命徒，去西山墓园。江老板釜底抽薪，杀人不见血。他想用太后压我，反被太后的寿礼给压垮了。等这批货卖完，京城成衣市场就是我江氏的天下。主子，江姑娘，沈征雇了一批黑市流氓，乘马车出城，去了江夫人下葬的西山墓园。沈征，你敢！殷家点人去西山墓园。快点，手脚麻利些，天亮前必须把东西带走。王爷，看到棺木了，撬开，把里面值钱的物件全给本王拿出来。果然有宝贝，这下王府有救了。什么人？沈征，你这个畜生！姐姐，你干什么？王爷是朝廷命官，你敢动他？江鹤宇，本王是你前夫，借岳母点陪葬品还债，天经地义。王看你是活腻了。摄政王，你竟敢殴打当朝亲王！还好赶上了，娘，女儿不孝。沈征，我本以为你只是贪婪，没想到你连人的底线都没有。是你断了我的生路，我不挖坟，明天死的就是我。算算时间，地下钱庄现在应该已经把你的镇北王府搬空抵债了。全完了，搬空了。鹤宇，我们夫妻一场，你救救我！把这对狗男女绑了，连夜押送顺天府。堂下所贵何人？镇北王江老板状告你。府尹大人莫要听信这毒妇的污蔑，充其量只是江家的家务事。我们已经一无所有，你难道非要逼死王爷才甘心吗？大圣律例第312条，接杖责100，流放3000里。摄政王殿下，这毕竟是皇家宗亲。怎么，顺天府尹是觉得律法是摆设？下官不敢，下官这就判。太后口谕道：“这是太后来救我了。”桂嬷嬷，你终于来了，快跟府尹说本王是冤枉的。嬷嬷，太后口谕，镇北王沈征行事荒唐，丢尽皇家颜面。江姑娘，太后听闻昨夜西山墓园之事，震怒非常。太后消息倒灵通，本王还以为她是来保这条疯狗的。殿下说笑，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。太后懿旨，视夺沈征亲王爵位，即刻押入宫中，亲自发落，定会给江姑娘一个交代。不，我是为了太后才去借钱的，是太后让我。太后怕我彻底倒向慕容河，连沈征这个亲王都舍得拿出来平息怒火，好手段。哀家留你牵制江鹤宇，你倒好，去挖他亲娘的坟，生怕他不倒向慕容恒吗？太后，罪臣是被钱庄逼急了呀！留你这惹祸的废物何用？拖出去乱棍打死！停止！江鹤宇如今自重颜面，你明面上不好动他，但罪臣现在一无所有，可以不要脸呀！罪臣愿做您手里的一条疯狗，定死江鹤宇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好，哀家就留你这条狗命。传旨，点沈征为9品巡商司副使，专管京城商铺杂物。
滚吧！多谢太后。太后，这种连坟都敢挖的畜生，留在身边怕是反咬一口吧？哀家要的就是他这条没有底线的疯子，最脏的活交给他干，出事了他就是最好的替罪羊。太后英明，若不是你这个扫把星，王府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哎呀，我的肚子！征儿，你的亲王宝袍呢？王爷，宅子还保得住吗？宅子保住了，但王爵没了。我现在是9品巡商司副使，江鹤许不是首富吗？本官现在的差事，专管京城商铺。我哪怕天天去他店里查账找茬，也要恶心死他。王爷，上个月茶楼及成衣店红利说好的3-7分，您的军饷足了。太后连沈征的爵位都舍得赤裸安抚你，这老狐狸可不会做赔本买卖。是啊，给了这么大的恩典，就看他想怎么刮我这层皮了。太后，流民逼近京城，国库空虚，再不拨粮，恐生大乱。慌什么？国库没钱，江鹤已有，哀家正愁没借口拿。若强行抄家，恐引商户哗变。把户部压着的新钱即刻推行。太后不可，新钱掺了6成铅，会致物价飞涨，这是逼百姓走绝路啊！哀家是太后，还是你是太后？让沈征带新钱去江鹤鱼铺子里买。微臣遵旨。江鹤鱼，出来接旨。太后有旨，推行新钱，京城商铺必须无条件接收，违者抗旨。江老板，你铺子里的寸货，本官今天全用新钱买了。想用破铜烂铁洗劫全京城。这钱轻了3成，颜色发灰，一捏掺了假，不是足赤铜钱。朝廷发假钱，他腐烂换真金。系统开启财富之眼。放肆！太后定的新钱，谁敢造次？触发关键拒绝点，劣币洗劫危机，弹幕互动投票已开启。怎么可能选第一个？既是真钱，就验验成色，上白醋和炭火。诸位看好，真铜不怕醋，若掺了铅，遇火即化。化了，真的化了！这是毒钱，太后拿破烂混真金，要逼死百姓。妖言惑众，本官封了你的铺子！误会，验钱只为证明新钱虽特殊，但太后发的便是无价宝。你说什么？江氏全力支持，等同真金，再打面恩泽天下的纯金锦旗送进宫。你真收？转告太后，发多少我收多少。江鹤许真就这么收了？接下货钱还送锦旗，准备破产了？我从不做赔本买卖。你在盘算什么？他想空手套白狼，我就让他换。若市面上全是假钱，他很快会知道，全天下的假钱也买不到1粒米。王爷，借铁甲卫一用，去把前朝的真金全挖出来。难怪太后死咬江家，竟是前朝宝藏。不怕本王杀了你，独吞这一切？12年前冰湖里那个小男孩不会杀我，我信你。这份信任，本王粉身碎骨也要守住。我要用这笔真金暗中买空天下粮仓。等市面无粮，假钱就是废纸。民怨自会掀了慈宁宫。既敢托付性命，本王定护你周全。今夜子时，搬空宝库。对卫生门，去这里。老天爷，有这笔钱，铁甲卫10年军饷不愁了。不，经济战才是杀人不见血的刀。太后印假钱，咱们暗收真粮，绝不能张扬。若被发觉，太后定会强行征粮。有钱买粮只算赢一半，神不知鬼不觉运进来才算全胜。殷甲需要你办3件事。江姑娘吩咐。第一，金砖化碎银，雇散户去尊镇扫货。
第二，用返程空车船把粮仓底部分批运经。第三，租下周边废弃兵窖、破庙做中转仓。等太后发现无米可买，就晚。来10担精米，新钱结账。没米了，有神秘客商用真金把周边粮仓全买空了。胡说！这么大粮仓，敢说没米？破铜烂铁买不到东西，米价涨了10倍。太后发毒逼死人，去衙门要活路，刁民造反，定住！去衙门要粮食。江鹤宇倒识相，用破铜烂铁换了他这么多好东西。太后，不好了，京城大乱，米盐断货，百姓拿新钱买不到东西，正往宫门闹呢。怎么会断货？查清楚了，有神秘客用真金10倍高价截胡了物资，京城已是空城。江鹤宇刚收新钱，物资就断了，难道是他？传旨，把那毒妇押进宫。太后急召江姑娘进宫，估计起疑了。假钱买不到米，想拿我开刀平民怨。本王同去。铁甲卫3天没米下锅，带他们去皇宫讨饭。为了慈宁宫看我眼色，今天不仅要全身而退，还要掏空太后私库。都听你的。江鹤宇，买空物资的神秘巨商，是不是你的人？臣女若有真金，怎会落到这般田地？你什么意思？为支持新政，江氏的真金全换了新钱，可客商只认金银，转头把粮卖给别人了。臣女现在守着新钱，连烂菜叶都买不到，求太后做主。摄政王，无照擅闯慈宁宫，想造反吗？听说江老板为推行新钱倾家荡产，臣特来替30万饿肚子的铁甲卫问问怎么办。太后，江氏若闹出兵变，岂不毁您清誉？唯有太后开私库补贴买粮，方能平息民怨啊！你敢拿暴民威胁哀家？先拿钱平息兵变，等灾民散去，哀家连本带利拿回来。好，开私库，提500万两真金。谢太后恩典，臣女这就去筹粮。铁甲卫替江老板押运巨款。遵命。安排下去，让沈翁接管江氏粮仓。哀家的钱，他有命拿没命花。接管江氏粮仓，一律查封。沈大人，没粮食，全是朝廷发的新钱。他用这些破铜烂铁换走了太后的500万两真金。太后上当了，江氏粮仓里全是新钱。他用破铜烂石换走了500万两真金，江氏的真金全换了新钱。哀家用500万两真金买回了自己造的破铜烂铁，竟敢空手套白狼！太后保重凤体，传密旨，水陆截杀粮船。哀家就算把京城变4城，也要逼他们把钱吐出来。微臣领旨。会长，存粮只够10周3天，太后下密旨把粮船全扣了。慕容恒亲自去接应了，今早该到。乡亲们，太后早拨了500万两买粮，是江鹤宇中饱私囊。什么？太后拨了500万两？那粮呢？粮船为何不到？你主子最清楚。太后下了死命令，你今天变不出粮，暴民就能活撕了你。诸位，钱我没贪，今日江家粮船必到，有我在，京城饿不死一人。日落前拿不出粮，本官就定你死罪。太后有令，烧毁粮船，护粮。王爷中了南疆奇毒，老朽无能为力。系统开启财富之眼扫描，粮船进城了吗？进了，主子拼死保下的粮，够京城吃3个月。好，放出悬赏10万两黄金，求购西域血魄丹。10万两黄金。慕容恒，撑住！太后这笔账，我要他拿命来填。主子，西域商会呼延老板借了悬赏，血魄丹世间仅此一颗，若非10万两黄金天价，我绝不拿出。太后给空头支票，我给真金。10万两黄金外加免税文权，
大圣伤道，现在我说了算。江老板财力通天，这要归您了。银甲，送客。你若敢死，我就带着你的钱找小白脸嫁了。江老板这么狠心，本王怎舍得死？谁让你去挡毒针的？我的命和病以后全是你的，谁敢动你，本王灭他九族。你这个人我收购了，终身买断，概不退换。荣幸之至。好，咱们一起把天下买下来，该清算了。太后，梁川进京了，江鹤鱼砸10万两黄金买了解药，慕容恒毒解了。断粮计破了，拿哀家的钱去买解药，朝堂人哪还有哀家的容身之处？传密旨，要镇南军20万进京擒皇，哀家要碾碎他们。赵将军，子夜开门迎军。藩镇军无诏入京，形同谋反。沈征，你去伪造谋反铁证，记住，是你私联藩军，事成江氏金库随你抢，若败，卑职会斩杀沈征，平息众怒。若能杀江鹤宇，臣在所不惜。20万大军在此，交出家产，留你们全尸。王甲，集结铁甲卫死守。王爷收剑，商战还没完。系统开启财富之眼，扫描敌军居需辎重，食盐0，先锋营体能极度下降。拉10车红烧肉和景盐上城墙。老夫拿我当替死鬼，军心已乱，趁机去找江氏金库。好像10几天没沾盐，刀都拿不动了。你看，紫檀木盒。金库钥匙，定是几百万两真金。走。看看你们的军饷是不是假钱？江氏招工，放下武器，肉眼管够，月前2两发真金。狗太后拿废铁糊弄人，老子要吃肉赚真金！怎么可能？哀家的大军，确定有真金？亲手偷的，有了钱，咱们自己做皇帝。全是我的，真金呢？是假钱！你拿废铁耍老子！不可能，真金呢？就是这假钱害的！打死这狗官！不是我，是太后的假钱！救命！我是被逼的，别杀我！剁了这帮狗官！沈征已死，镇南军溃散，这座孤城只剩太后了。这宫墙里早没愿为他卖命的人了。撞门！禁军已降，太后退守大殿，大门紧闭。撞开！以为哀家输了，哀家死也要拿大圣陪葬。这气味，黑火药。镇南军倒戈，沈征已死，你拿什么陪葬？花药太多，来不及退。系统开启财富之眼，扫描引线。下地狱去吧！王爷，左侧第3块金砖。为什么不炸？炸！你的命，老天都不收。哀家是大圣太后，把这乱臣贼子拖出去凌迟。太后，兄弟们拿的都是假钱，摄政王发了真金，没人给您卖命了。天下粮仓都在江老板手里，谁还听朝廷的？废物！慕容恒，你杀了哀家也是乱臣贼子！今日不谈兵权，是江老板要跟你算经济账。请摄政王严惩老赖，剥夺尊号。你们不能这么对哀家！没钱还，那就拿劳动底发配极寒山挖煤还债。江鹤宇，你不得好死！恳请摄政王顺应天命，登基称帝。造孽呀！
红烧肉，哀家要吃红烧肉！快干活！你们欠的债，挖8辈子墓都还不清！是你害死我正儿，我跟你拼了！皇后娘娘千岁，姜财神万岁！听说了吗？皇后娘娘的嫁妆直接把国库填平了，全天下的钱庄粮仓都姓姜。国库印系做聘了，大圣经济命脉归你，以后本王给你打工。我做生意从不亏本，至于你，被我终身套牢，不许赎回。丁，恭喜宿主，终极任务掌控帝国经济命脉并登顶权力巅峰已圆满完成。